Hello，晚上好，各位亲爱的伙伴，大家晚上好，晚安。开心在礼拜天的线上看到大家，晚上好。好，晚安，晚安。我们把链接发给伙伴，请伙伴赶快可以来线上，来，可以上线了。晚安，晚安，大家晚上好。来，开心。哟。好，我发了好几个伙伴哦，希望 A 哥都可以赶快尽速让他们可以进来我们的直播间。大家晚上好，晚安，晚安。啊，我是于珊，很荣幸呢可以担任今天的引言哦，今天的主持人。那我觉得其实我最期待就是每一个月一次我们的线上的这个叫做医学讲座哈，每一次这个快闪，我觉得每一次听完呢都有很多很多的收获。那真的非常非常的感谢哦。除了感谢公司之外呢，其实最要的感谢就是团队。你知道团队哦，我觉得不用出门哦，你可以吸收到很多很多的知识哦。那我今天下午我们在家里面呢，呃今天下午刚好就是新加坡这边的温情聊天室有开哈，那是访问我们的苏贤区总嘛。那你知道就很好笑，我一个同学啊，他就本来就约好，他就说要1点半到我家。那一来的时候，他说啊，不好意思，你在上线哦。我说那没关系，可以一起听一下哦。然后听完之后呢，哎，成交了5万多块哦。我觉得其实每一次的上课，其实真的就是做业绩哦。那我觉得真的很感谢团队有这么多这么多的资源。我那天跟很多的伙伴分享啊，其实如果没有团队，其实我觉得直销当然每一家都有它的好的地方，也有有些怎么讲，有些优点啦。但我觉得其实尼福公司在于我们最大的价值是我们在真善美成功团队，团队有太多太多的人才啊，我真的就觉得每一次看到团队的领导人，然后愿意付出自己哈、除了讲课这阵子，其实重新当回学生呢、我觉得真的。也很感谢我的伙伴，因为他在台北上课，所以我觉得我们有那个责任义务可以一起陪跑哈、然后就开始呢，就是排除万难，那也是刚好因为小朋友放暑假，那时间上可以呢，我们都陪同伙伴一起课程吸收。那我觉得那天收获很满哦，这几天的课程。那当然，除了我们台北的课程之外呢，我们桃园的妮妮小学堂，我们那天感谢我们的默默区总，礼拜五的那天在桃园这边授课哈。那我觉得怎么样采购指南，怎么样搭配一个经理哈，重新在学习当中哦。我觉得有时候呢，不是因为我们进来的比较早，其实有时候我们的资料是需要更新的，你知道吗？可能我们进来了，以前的资料可能不是那么的同步可以跟上哦，所以其实持续不断在团队里面呢，真的我觉得让自己成长呢，除了自己成长之外，你够强大，你才能够带领你的伙伴哦。那可以跟伙伴一起跑的感觉，我觉得真的非常非常的好。那从每一个小目标，然后帮他们慢慢达成到他们呃定的目标哈。那我觉得团队有一系列的课程，就是希望呢大家可以呢进到团队里面可以来一起学习哈。还有直播间里面有很多很多的伙伴来问安哦，大家晚上好，大家吃饱了吗？吃饱了吗？在礼拜天哦，我觉得台湾这阵子很热，对不对？超热的哦。那我今天
哦，我今天有个伙伴他也说哦，本来打电话给他呢，我看到他的线上哦，然后他跟他的妈妈呢就去分享哦。那我觉得，你知道什么样的事业可以带着家人一起做？你知道以前哈、我们在开服饰精品店的时候呢，我们是传统行业，当然是一家人一起做一个事业，但是我觉得那个感受度跟尼夫的直销又不太一样哦。那你知道，当全家开始做一件事情的时候的那个凝聚力是完全不一样的，真的哈、那这两天呢，有没有看到我们公司哈？其实我觉得尼富公司太好了，你知道，以前在传统呢，我们只要到换季，或者是只要有新品要上市呢，传统行业要花很多很多钱呢，就是你要去进货啊，你的成本啊什么的。但是在尼夫完全不用哈、然后我就要炫一下，这今天就是得奖者的福利，看到没有？这薄荷绿，我觉得我一定好好看，哎，觉得很好看的打上11，好不好？真的很美，对不对？你知道，哎，绝版品哦，这我觉得今天这个大概是一上市就会没有了，所以亲爱的伙伴哦，赶快跟你的介绍人，赶快跟你的区总讲，我们一个人我们都可以2条。每个人都可以买2条哈，然后讲回来呢，待会我会分享我们的护腰哦，这太厉害了哦，你知道那个超级舒服的啊，我那天就是买完之后呢，我可以，当然明天才开始全球开放，我们可以购买哦。那我们得奖者很好，就可以感谢公司有这个福利，我们买回来我们用。我发现今天哦，洗衣机洗完之后，脱完水拿起来，那个毛毯，我们的尼美龙的护腰呢，其实已经接近于干状态了。它就脱完就不吸水啊，脱完水你看风吹一吹就干了哦。我觉得那个速度真的很快。那这阵子台湾因为气温比较高嘛，那当然补充水分之余呢，很多的伙伴呢，他都会在这个时候呢开始很认真做一个动作哦。各位知道什么动作吗？认真的加量，认真的加量哦，让自己身上穿的很多哦，那把我们冬天会来的疾病，在我们夏天就可以做好很好的调理跟预防哦。所以我觉得真的一切很感谢哦，感谢公司，感谢团队哦。那明天的上市哦，绝对非常非常的精彩哦。我觉得就是在脸书看到很多的伙伴在 po 这种很多的，我觉得现在大家好会写文章，你知道，很会写文哦。那写这样的文章呢，真的我觉得很漂亮，对哦。很美的新围巾，对吧？对，这薄荷绿的，我觉得那个条纹的也很好看哦。那当然，枫叶红呢，跟我们原本的红色呢，它的颜色的亮度可能差一点点，但是是完全不一样的感觉哦。那我觉得，哎，公司真的都有一直跟上潮流，你知道吗？从原本的莫兰迪的我们这个灰蓝色的这个绝版的围巾哈、然后再到我们这次的薄荷绿，然后我们之前的绿色的护身哦，我觉得它有抓住这种流行的讯息哈、那跟着全球流行这样子在走，然后再来包括我们有很多的外出服，我那天跟我伙伴说他说他要件 OC062的，我说那个一上市就没有了，所以亲爱的伙伴。我们在激励大会那天，我们在服装组我们那个几个区总在聊天哦，真的如果都有喜欢哦，麻烦下单直接10件以上，一定要的，不止自己穿哦。那像我自己，我如果是我有很喜欢的东西，很喜欢的产品哦，我大概就是4件5件我就会先买起来了。为什么？因为我不保证以后买得到。然后如果伙伴跟你要，你要调货也不见得调得到。所以亲爱的伙伴，赶快写订单哈，赶快写订单，明天绝对是秒杀哦。那我们的护腰呢，有98公分跟121公分，有2个尺寸。其实我觉得2个尺寸都必要，2个尺寸真的都非常非常的需要。那小孩子其实围上就刚刚好诶，所以我觉得大人小人都能用哦，包括我们连宠物啊，那有些猫狗啊，通通都可以用的产品。那我觉得这个真的就是超值哈，超值。好，我们来问安哦，我看到了，马来西亚的坤豪大哥哈，晚上好，晚安，晚安，晚上好。还有呢，最棒的阿月姐晚安，建志晚安哈，还有玉萍姐晚安，好，大家都晚安。我看到刷了一排，好，那现在上线的伙伴呢，很期待今天的课程的人，帮我打上888好吗？打上888。你知道，我觉得哈，我们团队真的持续不断的在开新课程。然后呢，其实最近我们跟几个伙伴我们在讨论，就是领导班的这个课程哦。除了在领导班里面呢，真的我觉得领导班的
你去外面上的课程哦，就是绝对比不上。我觉得你要的满汉全席，你要学习的东西呢，在我们的领导班呢，完完全全通通都有。那很感恩团队哈，我们桃园很久没有开假日领导班哦，太开心了哈。那一天真的开领导班的时候呢，我觉得，哎，那看到很多的，除了旧伙伴之外呢，还有一些伙伴说，哇，太好了，原本其实他们平日都在上班哈，只有假日能够来的，好不容易桃园有开课的哈，就是报名的桃园。那我有个伙伴，还是一家子都来哈，他的妈妈、他的老婆跟自己哈，全部通通都来上课，全部拉来领导班就对了哈。那结束之后呢，当然我们还会有每一次的领导班课程结束之后，我们还会有一些的，我们有大概说明会的时间哈，所以呢每一周哈就是2个礼拜6的时间呢。我们可以约在公司见面，不管桃园、台中、高雄哈，我觉得很感恩。你知道我们团队的区总群真的太厉害了，很优秀哦。我们愿意到处跑，愿意讲课，让大家呢不止我们好之外，大家一起共好。我觉得真的就是很难找到这样子的事业体的。我常讲，我们最宝贵的就是真善美成功团队。真善美成功团队最宝贵、最宝贵的资源，就是我们有很多的很优秀的区总群，他们各行各业，他愿意因为这个行业，因为这个事业体感动自己呢，他愿意来帮助，来翻转很多很多无数的人他们的生命，让他们可以过得更丰富哈，真的非常非常的棒哦。好的，好。然后看到新一领袖，还有我们这边的依林哈，领袖晚安，依林晚安，还有我们的怡美姐姐哈，888晚安哈，在我们台中的丽安晚安，很开心可以看到大家哈。好，时间来到了56分钟，不要自己听，赶快把这个连接呢发给你的伙伴，让他可以来听哦。那我知道呢，我们的玉军区总准备这堂课程呢，他真的非常认真在准备。我刚刚在后台看了，我们真的就是 PPT 档，我觉得太棒了。你去外面上的医学讲座绝对没有，当然我没有去外面听过这样子的课程，可是我觉得浅显易懂哦，你听完你会豁然开朗。然后呢，我们还有回放的时间哦，如果你听得很好，不要吝啬哦，把这个连接呢再回放给你的伙伴，然后呢不要自己好哦。你自己好之外呢，你要把这个好呢再丢出去，让大家可以共好哦。我觉得这个世界会因为有我们更美好，对吗？晚安，晚安，最棒的苏贤区总晚安。那我们下午呢也听到苏贤区总受访问我觉得真的很棒哦。我觉得每一堂课都有每一堂课的，你可以学习到。我常常讲你吸收到一句话，改变你的一个观念，你就可以，我觉得受用无穷真的受用无穷。时间来到58分好的。然后呢，赶快把这个连接呢给我们的伙伴，让他们知道呢，其实我们团队呢每一次的每一个月呢，我们都会有一次这样子的医学讲座的时间那30分钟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合适就是你可以把它听完之后呢，更可以了解那产品到底应该怎么用、怎么穿好的，那我来介绍今天的我们的讲师那这位讲师呢，我真的太佩服他了那他是台湾他是台湾高考资格的护理师那其实我们常说呢，他加入尼福士，他很年轻就加入尼福事业他37岁就已经财务自由。我那天在脸书在看到他的这个公司帮他做的纪录片，我真的觉得就是真的很感动有什么样的事业可以在这个地方，然后当然自己财务自由之外，你可以帮助很多很多的人那现在的使命就是让大家可以更健康，然后呢可以赚更多。可以让大家健康、财富都满满满，然后也愿意呢到处飞、到处讲课让自己的所学受用给更多更多的人那他也在中国的湖北中医药大学中医系的毕业然后在德育管理学院健康管理研究所的硕士。那在深圳大学呢，更取得深圳大学呢中医筋膜灸疗师的证书自1994年投入尼服务经营已经超过30个年头，然后呢连续16年呢荣获公司的业绩奖然后18度获奖2020年跟2022年呢更荣登我们的超级领袖。那在2023年呢，荣获我们的超级金钻奖更获得首届名人堂厉不厉害？超级无敌厉害的如果觉得这区很厉害，给888好吗？我们送上我们的掌声，我们的鲜花，我们来欢迎谢玉军区总经理。好，全球线上的伙伴大家好
对，今天我的造型很时尚哈，对，戴墨镜讲课哈，好，真的非常非常的感恩哈，因为我前一阵子那个在等电梯的时候滑倒了，这里撞了一个包，那我包了4层，包了4层让那个淤血散掉哈，那淤血散掉的那个它是往下流，哦，所以呢我的眼睛呢就有一点淤血。那我们今天呢，就戴墨镜，用一个全新的造型来跟大家分享我们今天的周日快闪。好，好，首先呢，我们来开始我们的分享画面哦。今天要跟大家聊的呢，是一个不温不火、不大不小，但是却很烦人的健康问题哦。对，就是我们的咳嗽。好，对，咳嗽有多么烦人呢？有一句这个俗语啊，讲得很好哦。俗语讲的是什么呢？他说啊，医生最怕治咳嗽。那头坠是什么？头坠就是那个水泥工。水泥工最怕什么？抓那个漏水。所以呢，咳嗽它确实是一个不大不小，然后会影响到我们的健康，却又很难完全治愈断根的问题哦。所以呢，非常开心，刚好呢，让我们今天有机会呢，来跟大家聊一聊这个很多人都会有，然后又很烦恼的一个健康问题哦。来，在什么样的情况下呢会咳嗽？一共有7种哦。第一个就是鼻涕倒流，第二个气喘，第三个阻塞性肺病，第四个胃酸逆流，第五个心脏衰竭，第六个药物的副作用，第七个呢就肺本身实质上的病变哦，包括肺结核、肺癌跟支气管扩张症。这都是我们大家呢，我们被归类出来呢，有可能就是会咳嗽的7个很重要的原因哦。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学理哦。第一个呢，我们来讲鼻涕倒流哦。鼻涕倒流，大家看到这张图片来解释为什么鼻涕倒流会咳嗽哦。这里是我们的鼻腔哦，这里是我们的鼻腔哦。那鼻腔呢有一些鼻涕哦，那这鼻涕就会往后呢倒流，倒流就会到我们的咽喉。然后它就会刺激我们的那个咳嗽中枢，因为不要让这个鼻涕呢继续再流到气管，所以呢它就会到这边呢就刺激了咳嗽中枢，它就会咳出来。好，这是为什么鼻涕倒流会导致咳嗽的原因。这个呢它是我们的会厌，这两边是我们的会厌软骨，所以呢这个咳嗽的时候呢，它这个会厌软骨会关起来。好。那再来胃食道逆流为什么也会咳嗽呢？我们同样看这张图哦，我们的气管跟我们的食道呢，就是一个前面一个后面，好，一个前面一个后面。所以呢，当我们的胃食道逆流的时候，它会沿着食道一样往上逆流，会到我们的这个一样在咽喉这个地方，会刺激到我们的这边，咽喉有没有看到 vesicle？这个就是这个，所以呢，刺激到这个咽喉的地方呢，也会导致什么咳嗽反应。好，所以呢，不是只有这个气管，气管受到了刺激收缩会咳嗽。其实呢，我们鼻子的鼻涕倒流会咳嗽，胃食道逆流会咳嗽。在什么样的情况会鼻涕倒流呢？最常见就是我们所谓的过敏儿有些小孩子他就是慢性的这个鼻子鼻过敏。那鼻过敏呢，有的时候是对灰尘过敏，有的时候是对这个花粉过敏，有的时候是对冷空气过敏。所以当鼻腔呢它有过敏反应的时候呢，我们的鼻腔就会分泌黏液。那这个黏液特别鼻涕倒流发生在睡觉的时候，因为我们睡觉是躺着嘛，所以呢鼻涕就随着地心引力往下流。所以这也是所谓的夜咳。有些鼻子过敏的小孩，他会有夜咳的问题。那就是鼻涕倒流。好，再来。那为什么有些人咳很久都不会好呢？我们大概呢把它归类为4个很重要的原因哦。那第一个就是我们讲的鼻涕倒流过敏性鼻炎。那第二个呢，也是我们前面刚刚有图片给大家看的，就是胃食道逆流。就是呢
然后再来呢就是我们的慢性支气管炎，好，我们的支气管炎霉浆菌的感染，还有一个慢性肺病哦。那慢性阻塞性肺病呢，它包括了支气管扩张症，包括气喘，好，对，然后这些呢都会导致我们久咳不愈，哈。那我们接下来看哦，哈，再来呢，除了咳嗽以外呢，我们就来讲另外一个喉咙痛的原因哦。那为什么有些人会喉咙痛，就是喉咙痒痒的？那什么情况会喉咙痒痒的呢？当然最常见的就是感冒了，好。然后呢，病毒感染或者是细菌感染，好，那病毒感染跟细菌感染它的症状，好，就会让我们的喉咙发炎。那喉咙发炎呢，就会让我们喉咙痛，好，会有喉咙痛的症状。再来就是粉尘，好，粉尘就是我们的过敏，好，环境的一些污染物质，好，那这些呢，过敏的物质呢会刺激到我们的喉咙。那有一些人呢，他就是居住在这个空气污染品质比较严重的地方，空气品质比较差，那空气悬浮微粒比较多的地方，好，比如说有些人他是住在工业区，或者是他的住宅附近有这个工业区。所以它空气污染的这个空气的粉尘比较多，哈，所以你就发现它就常常会这样，要清喉咙，就觉得喉咙好像有一股痰没有咳出来，好，所以呢，这个也是会导致喉咙痛，好，那还有就是胃食道逆流，我们前面已经有2张投影片都告诉我们了，哈，不是，然后大家看这个图后面，我们看到这个是食道，前面是什么？气管。所以当胃食道逆流的时候，它一样会导致喉头这边会灼伤，好，那一样会喉咙痒、喉咙痛。再来就是长时间讲话，好，唱歌，然后呢，讲话跟唱歌呢，还有大声讲话哈，那它发音的方式，好，它是用声带，就是很用力、很用力的讲哦，用嘶吼的方式讲。那它也会让我们的声带使用过度，好，甚至于呢，你会听到有一些人他的声音是沙哑的，因为他的声带有长茧，好，所以呢，声带的过度使用，好，都有可能呢会让我们出现这个喉咙痒的原因哦，喉咙痛、喉咙痒、咳嗽的这一些症状，好，好。再来，这个就是我要跟大家讲的粉尘哦，就是空气悬浮微粒哦。那空气悬浮微粒呢，从一开始我们说 PM 10.0，好，它会呢通过我们的鼻腔，好，然后呢，还有更小的呢叫2.5，然后通过鼻腔，我们鼻腔会分泌那个黏膜，哈，就是鼻涕把它包起来，然后把它排出来，好。可是我们知道科技越进步，粉尘越细小。所以我们从10.0到2.5哦，2.5呢，它就可以什么？它就可以穿过鼻腔，然后到我们的肺，好，到肺的气管，好，那到肺呢，它就会停留在肺的气泡，好，肺泡就会停留在肺泡。那这个肺泡呢，哈，导致我们肺的慢性发炎，所以就会出现慢性的这个咳嗽，好。那甚至于呢，肺泡慢性的发炎，甚至于我们发现跟一种癌症叫肺腺癌有直接的关系哦。那我们还有更小的空气悬浮微粒叫0.1哦，PM 0.1哦。那 PM 0.1呢，它就会穿过肺泡，呢，然后就会这个经过我们的心脏，然后就会循环到我们全身哈、哦。所以呢，这个就是 PM2.5空气的这个悬浮微粒呢，对我们呼吸道系统呢会产生的影响。好，好，所以呢，我们讲到这里啊，哈，那来我们的这个呼吸呢，呼吸道这是我们的气管，好，那正常的气管应该是长这样，它是这个管径呢是很通畅的，好，但是呢，对于慢性，比如说气喘。或者是慢性细小支气管炎的人呢，他的气管啊，这个地方叫做黏膜下水肿，它会出现所谓黏膜下水肿，所以它的气道就会什么变小了，就会被阻塞。所以如果这个时候有刺激，比如说是冷，或者是过敏源，或者是一些细菌跟病毒，它会让气管怎么样？会痉挛，好，所以呢会让病人吸不到气。
它就会这样咻咻咻咻咻的，所以呢，气喘就会出现声音，它又叫做什么哮喘。好，好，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咳嗽的解剖生理学哦，就是呢，当我们有细菌跟病毒进来的时候，或者是其他的物质，就是我们的粉尘、空气悬浮微粒，哈，它会进到我们的呼吸道。那我们的呼吸道呢，它就会刺激，好，我们的气道呢，它就会关闭，然后让这个肌肉收缩，好，就这里会缩起来，会厌骨气道这里是气道会关闭，然后呢，它就会导致这个气道的收缩，好，然后呢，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会用力的咳嗽，让这个气道再把这些分泌物给它怎样排出来，好。所以呢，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咳嗽的一个解剖生理学，好，我们的生理学哈。好，那接下来呢，我就要讲一下我的这个研究论文，因为我的论文呢，就是讲到呢影响人体健康哈的环境因素，那它的因应策略哈，就是探讨以购买有防护力的穿着为例哈。那为什么做这份研究呢？是因为呢，我们现在发现哦。那个影响现在有70%的疾病哦，都跟我们的环境因素有很大的关系。那我们现在已经进入到这个地球村的时代，所以呢，我们开始什么？人们开始快速的移动哦，所以你可以要求养成运动的习惯，可以要求自己呢，这个有良好均衡的饮食习惯哈，但是呢，我们却没有办法这个控制我们的环境。所以，当影响健康的环境因素越来越多，而我们又是属于在一个快速移动的环境哦，那我们应该呢如何来保养自己哦？所以呢，我做了这一份研究。那这份研究呢，我们收集了327位哈，那有男性已婚哈，然后教育程度是大专哈，那他的收入平均是在2万到4万，所以它不是很高的哦哈。的一个算是我们所谓的中产阶级哦。那他们了解到这些有防护力的穿着呢，是透过网络跟书籍。那我们有发现平均哦，他们的购买次数会是在12次以上。好，就是投资尼福露、尼美容的产品会是在12次以上。那我们呢在使用防护力的穿着的时候，我们发现受试者他的表现就是第一个。减少了打喷嚏的次数，好，再来呢，皮肤的红肿、好红痒也改善了，同时它的睡眠品质也改善了。所以呢，第3个很重要哦，线上所有的伙伴哦，我们要告诉大家，对于有防护力的穿着的产品，消费者是处于一个什么态度？正面的态度哦，而且会倾向作为什么首选哦？它会作为就是以一般的衣服跟有防护力的穿着的衣服，很多消费者他会选择有防护力的穿着哈。那当然他们会决定要买呢，也是会主要呢会受家人的影响跟这个制造厂商的意见。好，那当然有些人也会考量什么价位。好，这是我的研究结论。好，第一个。再来第二个呢，就是研究我们透过有效的分析哦，它的可信度是令人满意的。好，所以呢，它是在0.886到0.944中间，它是属于可以接受的，它的信度方面。好，然后再来呢，我们整体呢的这个组合呢，也是在这边呢有存在的一些差异性哈。所以呢，我们要讲的是，我自己本身做的这个研究，它在信度跟效度方面都是令人满意的水准哈。那这一章就是比较属于研究统计学上面比较专业的部分哈。那再来呢我们还有加一章哦，就是我们这一些伙伴里面呢特别我们有在讲受试者实际使用有防护力的穿着尼美容纤维相关制品哦。那当然有人会说，他说，运琼，那你做这个研究是研究尼美容嘛？哈，对，那其实没有错啊，我是研究尼美容纤维穿在身上的伙伴的反应，好，所以我们的这个问卷调查全部都是针对尼服务会员，没有错，好，因为我们就是要研究穿着尼美容的消费者他们穿着出来的反应。
好，所以我们的对象就全部都是妮美容会员，都是我们妮福路的会员。好，这个就像是马偕医院的一般外科医生，他在做乳癌病人的研究，那他一定也是找马偕医院的病人，他不会去找长庚医院的病人。好，所以呢，我这份研究呢是全球首例针对妮美容纤维做的研究。哈，那照理讲，我们在做学术研究的时候是没有办法直接标明妮美容的哈，只是因为呢，因为我有跟教授反映，我说因为我自己本身是妮服务的区总，那我们所有的做这个问卷调查都是妮服务妮美容的会员妮服务的会员。那妮肤的会员穿的都是妮美容哈，所以呢，我在问卷里面呢就请教授通融哈，让我加了妮美容相关制品，这样我们这一份研究才是完全成立的，好，完全成立的。所以呢，我们发现，在最后呢，我们发现呢，打喷嚏的次数减少，皮肤红痒的次数明显减少，睡眠品质明显变好，这平均只有4.70，它是最高的。好，所以为什么在今天讲咳嗽会把我的这个论文再拿出来跟大家讲一次呢？就是因为呼吸道感冒跟咳嗽就是跟空气污染有关系。那我们这一篇论文呢，也就是写这个对于污染的环境里面我们的防护措施。好，所以呢刚好它是有相辅相成的。好，所以呢我就把它拿出来再跟大家分享一次。好，来这一篇报道呢，它是很重要的一个发现哦，它是这个中国空气负离子及臭氧研究学会他们所做的研究哦，他们发现负离子疗法可以促进呢我们身体促进机能免疫功能改善，那它具有一定的什么镇咳作用，它是直接这样写出来哦，所以呢，在于中国空气负离子中国空气负离子臭氧研究学会的主任医师哦，那博导陈景藻主编这个博导是他的位阶，然后他的名字叫陈景藻主编他的国家重点图书他写的这个现代物理治疗学里面，他对于负离子疗法，他做了以下的阐述。他说负离子可以有效的加强呼吸道黏膜上皮的纤毛运动，那影响上皮绒毛内呼吸酶的活性，所以呢，它可以改善肺泡的分泌功能跟肺的通气和换气量，从而具有缓解支气管痉挛、增加肺活量、调整呼吸频率、镇咳等功效。所以呢，它直接就很明确的讲，就是负离子可以促进我们呼吸道的功能。所以呢，我们说负离子呢，他说负离子还能够促进鼻黏膜上皮的再生，它能够恢复黏膜的分泌功能，对于哮喘、气管炎跟儿童百日咳等呼吸系统有良好的效果。所以呢，这一篇报道呢，他所谓的主任医生呢，他就直接强调负离子呢对于这个呼吸道的功能它的强化作用。所以呢，前面第一篇是我自己的论文，这一篇呢是中国的论文，然后我们再继续往下看哦。这个是刚才这个投影片的顺序，来看来下一张。好，那我们发现在美国的农业局它也测试高浓度的负离子可以让空气中的灰尘降低50%哦。所以当负离子释放到空气当中的时候，它能够达到什么？清除空气中的细菌的比率高达95%哦。所以美国对于负离子的研究也非常非常的多。在几年前呢，我也曾经看过有一篇研究，
那这一篇研究呢，它是针对这个枯草热，枯草热呢导致的这个呼吸道的影响。那我们发现呢，它负离子可以促进我们整个呼吸道的功能，所以呢，它可以减少呢它这个气管的痉挛，还有这个咳嗽，甚至于我们有发现，在这个火灾火灾因为空气是热的，所以很多病人呢，他是吸到那个热空气，所以他会整个呼吸道灼伤，会烫伤烫伤，所以病人就不能自主呼吸就必须要插那个呼吸器那我们也发现，在美国宾州大学有做这样的研究，就是负离子它可以促进病人的呼吸道的黏膜的愈合。所以可以增强病人这个远离这个呼吸器，增加他远离呼吸器的这个几率，所以呢，这个是我们发现各国对于负离子它的一些增加我们整个呼吸道功能的一些研究，好。再来，我们来看他说虽然透过呼吸道吸收只有占15%我们知道15%的负离子是从呼吸道吸收，85%是从皮肤，但是美国的这个农业局的这篇研究说，他说即便呼吸道的吸收只有15%，但是呢，临床实验显示吸入具有治疗浓度的负离子。什么叫治疗浓度？治疗浓度就是高浓度高浓度的负离子30分钟以后，肺吸收氧气的增加呢肺能够吸收氧的增加会增加20%那排出二氧化碳呢可以增加14.5%所以我们发现呢，负离子它可以促进鼻黏膜的柱状上皮细胞的形成然后支气管的黏膜细胞运动，所以运动因此而加速，提高平滑肌的张力，改善肺泡换气的功能，提高氧的饱和浓度。所以这个它就是说，美国的农业协会说，即便只有15%的负离子，它可以从这个呼吸道进到身体里面，但是只要浓度够高，只要这很重要浓度够高呢，我们肺的这个吸氧量会增加，然后二氧化碳的排出量会增加，所以呢，这就是我们讲的所谓的呼吸道的通气量就是氧气的进去，二氧化碳的排出所以呢，同时那它就可以促进什么？促进气管跟纤毛跟那个支气管黏膜纤毛的运动，这个意思就是促进排痰。我们知道气喘的病人为什么他会是我们前面有一张这个解剖位置有告诉大家，就是他的气道是黏膜下水肿，本来就比较小的。那纤毛摆动不好，所以为什么医生疑心给他抵扫是因为呢，当我们的呼吸道纤毛摆动变差的时候，我们的痰就没有办法咳出来。当痰没有办法咳出来的时候，我们就会那个气管的黏膜下水肿，气道会变小。所以当碰到刺激物的时候呢，我们的气管就会痉挛，会萎缩，会痉挛，所以就会出现的声音。所以我们发现，提供高浓度的负离子这个第一个呢，鼻子黏膜的柱状上皮细胞形成，就是它可以促进鼻子黏膜上细胞的这个黏膜，也就是我们所谓的鼻屎啦。它讲鼻屎比较好讲就是它可以促进鼻毛过滤这个肮脏空气的功能然后再来呢它也可以提升我们的平滑肌的张力，就是提升我们的气管呼吸的张力增加肺泡的换气功能，就可以增加身体的吸氧量所以它可以提高血氧的饱和浓度，让我们的肺的功能跟肺泡呢分泌功能恢复正常这是美国农业局做的这个研究告诉我们那我们知道呢，负离子除了呢前面的研究除了我自己本身做的这个论文的研究，就是说它可以帮助我们过滤空气
让我们打喷嚏的次数减少，让我们皮肤红疹的次数减少，睡眠品质增加。到这个中国臭氧协会所做的研究，到美国农业局的研究，都是针对呼吸道的。那我们发现负离子呢，除了对我们的呼吸道有帮助以外，同样呢，大家都很清楚，负离子呢还可以活化细胞、净化血液、调整自律神经跟平衡免疫力，所以负离子还有这4大功能哦。怎么样穿可以穿出大量的负离子哦？包括就是我们的5大类哦：寝具、内衣、护具、袜具跟外出服系列哦。那会有伙伴会说，哎，曲总，那个衣服啊，内衣是直接穿在身上就很贴身，这样是不是效果就比较好呢？我是不是穿内衣就好了呢？其实我们白天穿衣服、穿内衣，尼美龙内衣呢，它是形成它就当做我们的第2层皮肤，形成我们皮肤的保护层。刚才我们在美国农业局的研究，大家有没有发现，负离子它可以降低什么？降低这个细菌、病毒跟粉尘。所以呢，当我们的空气悬浮微粒颗粒越来越小的时候，它会穿透皮肤。那我们如何去做一个防护？就是借由尼美龙内衣，穿就变成你的第2层皮肤，做有效的防护，让空气里面的这个空气悬浮微粒、细菌跟病毒，还有这个塑化剂，就是我们讲的影响健康的这些东西不会进到身体里面。那穿了内衣，为什么还要再穿外衣呢？当然呢，我们有很多优秀的区勇都会教大家如何有多层次的穿着，那就跟这个过滤器一样，一定是越多层，它的过滤效果怎样越好，所以呢，我们既然有内穿，就一定要怎样啊？有内衣就一定要有外衣，那层层保护，那已经穿了衣服，为什么还要用寝具哦？大家都知道，细胞的修复、内分泌的调理、免疫系统的增强，都是在睡觉的时候。所以呢，白天我们穿衣服去做防护，晚上呢，我们用寝具来做到什么修复？来调理我们的自律神经，调理我们的内分泌，调理我们的免疫系统。然后接下来呢，我们用这个护具做强化。因为我们知道我们身体有很多重要的这个穴道都集中在关节，那所以呢，我们用护具去做有效的加强，特别在呼吸道的部分我们要强调这个护肘，或者是这个肘膝两用，把它套在手肘上面，因为我们的心经、肺经、肠胃经走的都是手，所以如果你是久咳不愈啊，建议你呢可以强化护肘，像我几乎都是穿长袖哦，因为呢就是盖到我们的手肘，我想线上有一些如果比较资深的伙伴哦，听过我讲课有超过25年以上哦，大家就会知道我早期讲课我都会咳嗽，那为什么我后来才知道，原来我的鼻子是好看用的原来我都是用那个嘴巴呼吸所以呢，在嘴巴呼吸的时候呢，讲课我甚至有一次在讲说明会的时候被呛到被自己的呼吸道呛到就一直咳一直咳那我是到那一次去看医生才知道我原来都没有用鼻子呼吸所以我要讲的是，那我后来就调整我自己的呼吸方式，然后我强化用手肘，还有背，我们背呢，背部有一个穴叫膏肓穴，所以长时间讲话的人呢，所以伙伴就会发现我穿的那个，我后面我就会用背套做成背心，然后我穿它就会cover 到我的背，然后再加上手肘，所以我现在讲课已经很少听到咳嗽了，对，很少听到我咳嗽了。然后再来呢，袜具其实我们的人呢有几个很重要的反射区一个是脸，一个是耳朵，一个是手掌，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脊椎，再来就是我们的脚底。所以我们的反射区非常的多，不是只有脚底。但是呢，脚底除了是器官的反射区以外，我也形容它是我们第2颗心脏，
怎么说它是我们的第二颗心脏呢？因为心脏收缩，从动脉把含氧血打到全身，打到全身之后呢，我们从含氧血到末梢做气体交换，那交换之后呢，会拿到静脉血，静脉血就是肮脏的血，那静脉血就要回流到心脏，所以呢，血液循环是从上到下比较容易，还是从下到上比较容易？一定是上到下哈，因为下到上它必须要抗地吸引力，但是你要记得哦，动脉是含氧血很重要，滋养我们的器官。静脉呢是不含氧血，但是它也非常重要，因为它要回心血量，它要输送回我们的心脏。所以呢，我们说心脏的搏出量，包括心脏收缩打出去的血量，也包括回心血量。所以呢，我们穿尼福路的袜子哦，除了是可以帮助我们做脚底按摩以外，最重要的是就是促进我们心脏血液循环的什么回流，所以它可以促进我们的血液循环哦。所以呢，五大类的商品全部都有，才能够算得上是贴身24小时的大量使用，才能发挥出最好的效果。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周日快闪哦。那当然，公司还有3个元气生活物语很重要的东西，一个是 L 型发酵型乳酸钙哈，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活力。那活力是植化素，植化素呢，它主要可以帮助我们清除自由基，所以呢，L 型发酵型乳酸钙跟活力植化素呢，同样呢，它可以促进我们的身体机能，还有我们的钙灵活哈。那大家看我今天戴墨镜，那个讲课就知道我前一阵跌倒哈。那跌倒膝盖非常的痛哦，照 X 光哦，医生说软骨没事，韧带没事，但是我就是痛哦，没办法上下楼。所以呢，我就很乖很认真的吃钙灵活哦，短短3天效果非常的好哈。所以呢，真的在这边我也要借着这个线上呢，感谢全球所有关心我的伙伴哈。那我现在呢都已经状态非常非常的好。今天跟大家分享完之后呢，我明天早上7点的飞机哈，很开心就要跟新加坡的伙伴碰面哈，所以广告一下哦哈。8月7号我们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免疫系统好。我们现在呢，每个月的第1个礼拜周日快闪，我们有半个小时的医学讲座。那我们每一季，我会世界巡回讲一个主题。上一次讲我是女生，女性的保养，这一次我们就讲免疫系统。广告一下。那免疫系统我们的重点会是在身体的慢性发炎，慢性发炎就会引发什么呢？自体免疫系统疾病哦。所以8月7号呢，我们明天是8月5号，8月6号，好，然后8月6号我会在新加坡跟大家分享这个免疫系统。那8月7号我会飞到这个马来西亚，我会在巴生跟大家讲负离子与钙跟人体之间的奥秘，然后8月9号我们吉隆坡领导班的第1堂课，新人请动 NDO， 然后还有接着呢也是会讲这个我们的免疫系统，好。所以呢，跟大家这个广告一下，接下来1个礼拜的行程。那感谢大家的耐心。那我代表尼福事业真善美宠物团队所有的超级领袖、荣誉顾问、区域总经理，祝福大家心想事成、美梦成真。谢谢大家。谢谢我们最棒的玉军区总，再给玉军区总一些热烈的叭叭叭。你看，我们不是医生，但是我们可以在30分钟呢，短短30分钟可以吸收到玉军区总的精华哈。你知道，我觉得真的是太厉害了。人体有这么多的反射区，以前我知道只有脚是反射区，原来我们的脸、我们的手、我们的脊椎通通都是哈。所以你知道。很多的这堂课绝对重复哦，一定要重复再听哦。我们有回放的时间哦。好的，那现在给我一点时间，我来分享我的画面。等我一下。好 ，OK，然后从头播放，我来布达新的讯息。好，请问这样子如果有看到的，给我8八8好吗？好。OK， 好，太好了。好，那这个呢，就是我们明天我们准时上市，8月5号全球上市我们的
风采围巾哈，AS003、AS004哈，我们这次有2个颜色上是有薄荷绿跟枫叶红哈。年到公司看过了吗？这2个颜色真的非常非常的漂亮哈。好。那接下来看到这个呢，是我们的尼美龙护腰哈。我们这次的护腰呢，它的工法比较特殊哈，它2面都有负离子哦。然后呢，我们的长度呢分为2个尺寸，98公分跟121公分哈，2个 size 可供选择，可供选择。好，那接下来就要看到了，真的我非常非常感谢公司哦，我们每一次每1个月的特惠呢，我们真的都觉得很丰富，然后感恩公司。那这个月呢，特别加码哦，特别加码，在8月1号到8月29号，台湾的这个部分呢，我们有消费转轮领奖，也就是呢，投资1个经理数万的业绩呢，您还可以再转轮一次哈。那个转轮呢，我们有送最大的奖，就是我们的2用被套44550。最小的奖也有6730哈，所以呢，也就是如果你下单一个经理呢，你可以得到3万多块的赠品哦，哎，给公司888好不好？太给力了哈。好，然后呢，我们还可以看一下1个经理套装呢，我们还可以选择哈。如果您在台湾呢投资1个经理套装呢，您可以选择我们的千鸟格的短裙，跟我们的尼斯翠的面膜。或者是你喜欢选择男生的男士长裤哈，跟优活护踝哈，都可以2选1哈，产品价值高达16400元。那在好礼2的部分呢，我们可以送到的是我们的万用长巾哈 ，AS002 以及我们的高筒袜。哎，我非常推荐这双高筒袜，很舒服，男生女生通通都可以试用哦。它的价值高达3770哦。那在好礼3呢，在我们小订单的部分，您只要下单呢，业绩达标20900呢，公司送你中品的洗剂哦，以及我们的花样颈套哦。好的。那看一下呢，我们一样呢，感谢公司持续有做新人新体验这个活动哈。假设您在8月1号或者是8月1号到8月29号呢，加入会员的新会员呢，您只要购单呢买产品高达15000呢，公司可以加送我们的 A1 或者是 A2。A1 呢，我们可以选择女生的新式女长袖内衣跟我们的雅致内衣哈。或者是你要选择男生的雅致长袖内衣，或者是轻柔的短裤哈，内裤都可以哈。这个再加上我们1个全套的赠品16000是高达了新人的首购礼高达了26080哦，而且还可以再转轮哦，所以我觉得真的公司是不是太棒了？然后再来看到呢，我们的好礼2新人的部分呢，新人新体验 B 的部分呢，我们加赠的是我们的百搭的针织帽哈，红色、黑色可供选择。那在新人新体验3C 的部分呢，好礼3的部分呢，我们可以加赠我们的网状手套哈，以及我们的小订单，只要是新人呢加入呢公司呢购买14300元的业绩呢，我们会加赠居家袜，这是台湾的伙伴可以截图哈。那接下来看到我们香港的部分，香港的1个经理套装呢，一样呢，我们也有消费转轮的部分哈。香港的经理套装呢，39375的经理套装，我们可以送到的是很多的小单品。除了我们有尼斯翠的保水的面膜之外呢，还有我们的新雅致的短袖内衣，女生的以及我们男生的轻柔长袖的背心哈。那以下还有我们3选1，我们的新雅致，我们的那个保养品的系列3选1哈 ，OK， 那价值呢高达港币呢4285元哈，4285元的港币。那在好礼2的部分呢，我们可以送到的是我们的优活护膝呢，以及我们的中洗剂哈，中洗剂价值高达港币990。好礼3的部分呢，港币业绩5500块呢，我们送到的是我们的手套以及是我们的中洗哈，感谢公司哦，非常非常感谢公司。那在新人新体验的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哈，我们可以送到的是我们的轻衣披肩哦，轻衣披肩以及我们的新式女背心哦。然后呢，看到我们的好礼2的部分 B 的部分呢，送到的是我们的特殊色我们的护肘哈，我们的护肘。那再来呢，看到的是我们的新人新体验 C 的部分呢，送到的是我们的小护腕哦。那接下来看到我们的香港的部分小订单的新人小订单的部分，我们送到的是居家袜。好，那再来看一下我们的马来西亚哈，马来西亚的部分呢，1个经理套装组马币业绩2万块呢，送到的是很多的小单品，我们送到的是仕女背心以及我们的牛仔裙哈，还有我们的网状手套以及居家袜。
还有我们的洁净洗剂高达马币2175元哦。那在好礼2的部分呢，送到的是我们的风采围巾以及我们的NS006我们的中频洗剂。在好礼3的部分呢，送到的是我们万用长巾哦 AS002。那看一下马来西亚的新人新体验呢，其实各个国家的新人新体验呢，都差不多，所以呢，伙伴可以先行截图哈。马来西亚送到的是经理套装呢，我们可以加赠的是 A1 或 A2，也是男生跟女生可供选择。那 B 的部分呢，送的是粉红色的护肘哈，这都是限量版的。那看到的是我们新人新体验 C 的部分呢，加送的是我们的女生的干爽袜，以及小订单的部分呢，送到的是我们的小护腕哈，小护腕。接下来看到的是我们的新加坡哈，新加坡一个经理套装组呢，6925呢，我们送到的是我们的舒柔的女长裤，还有男生的哈，男生长裤，以及还有我们的优活护手腕，价值高达新币809元哈。那在好礼2的部分呢，看到的是送到的好礼2的部分呢，送到是我们的简约套颈哈，以及我们的优活护肘。在好礼3的部分呢，送到的是我们的。好礼3的部分送到是我们的中瓶洗剂2瓶哈。好，那接下来看到我们新加坡的部分，看到我们的新人新体验呢，送的是我们的经理套装组呢，送的是我们的轻柔呢，男生或者是女生哦。那还有或者是您可以选择我们的尼之萃保养品都可以哈。那接下来看到新加坡的新人新体验 B 的部分呢，这个真的超级好用的哈，NI50的限定护膝哈，不仅当成护膝呢，我们也可以当成很短的那个小腿的那个束小腿那个短袜，我觉得其实穿起来非常非常的舒服哈，非常舒服。那接下来看到我们新人新体验 C 的部分呢，送到的是我们的绅士长袜 LS003，小订单的部分呢，送到的是我们的居家袜哈，居家袜 OK。那接下来看到的是我们的美国呢，一个经理套装组呢，送到的是我们 NI50哦。限定版的东西哦，超好的哦。我们有围巾，我们有护腕，还有我们的居家袜，还有眼罩以及针织帽哦，整组的哈送给大家，然后再加赠哦一件轻柔的女肩带细肩带的内衣一件哦，价值美金609元哦。真的太棒了哈！好，那接下来看到呢，美国的好礼2的部分呢，送到是我们的蕾丝内裤哈，蕾丝内裤。那在美国的部分呢，好礼3的部分呢，送到的是我们的仕女手套。那还有一个呢，全球应该只有美国有哦，真的太棒了！你知道洗碗巾哦，限时特惠哈，购买4瓶可以送2瓶，真的太棒，给美国一个888好吗？那美国的新人新体验呢，看到的是一个经理套装组，送到的是我们的绚丽披肩 AS003哦，很多颜色可供选择哦。这个在台湾，我们在很多地区已经都是绝版品哦，各位买起来，买起来。看到的是我们的新人新体验 B 的部分呢，送到的是我们的 NI50我们的护膝哈。那新人新体验 C 的部分呢，送到的是我们的护环。小订单的部分呢，送到的是我们的小护腕哈，小护腕。OK， 这个是以上呢我们的我们的各个公司的特惠哈。接下来看到就是我们感谢我们今天再次谢谢谢玉君区域总经理帮我们讲的恼人的咳嗽哈，我觉得这个值得你把它存下来，好好的重复的一直回放看一下，我觉得真的太棒。今天的快闪哈，真的很棒。那接下来看到是我们18期的线上领导班哦，我们来到了8月10号呢，邀约 ABC 呢，我们邀约到新领袖帮我们授课哈。线上领导班呢，其实都还可以再报名哦。如果你有上实体的课程呢，线上领导班是免费的，非常非常感谢团队哦，真的很感谢团队。好的，以上就是我今天的分享，谢谢大家跟我到最后一刻，感恩，谢谢，拜拜。